这一块肉比较磨口。嗯。烧烤面，哎呀，啊，种厚度都多好啊。这边啊，就是像在这种，它就是在这边，这边的建筑很小，对，然后在这边的话呢，就可以比较偏向。哦。对。所以你们不是都是整块这样子切？是整块啊，是整块啊，但是有的时候就是这规的伊的筋就是加粗。哦，每块的那个筋都不一样，对，像有的可能这边粗，然后它就慢慢变细，但是有些我发现我切出来就是，哎，不够细，就是不会细到哪里去，因为那只牛就比较大只嘛，嗯，对，所以你的意思是小牛比较细，就是。要挑，就是我只能说要挑。哦，所以啊，我来养一头牛。所以啊，你无伫遮时，我经过是经安呢。我讲，你小心哦。像就是尽量看嘛，像这种就是细细的嘛。嗯，有没有细细的？可能这边可能还是会有点粗，但是因为一这一块来讲，所有里面的油花，我觉得它的纹路来讲是最漂亮的。好，带一点花也不会油。好，对。OK， 谢谢。这个卤起来蛮好吃的，好吃。然后它重点不要太少，没有那个不要太少。对啊，我们都没有用太少。太粗的时候我就卤了，没办法。像青菜猪有一个方法，就是你去做红烧。哎，对啊，我们都这样啊。我那个好嫩哦。那边太粗，一定要把手搞。然后你筋很粗的时候，我是完全没办法，我讲会有几下弄。哎，得做啊，不然就家里买。对。啊，然后如果细的哦，有很舒服，因为它那个筋又不是那种自己煎，还可以比王品好吃。我刚去王品。欸，永乐的真正好吃呢，永乐的真正好吃。永乐的这真正好吃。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。某老公可以再去那一点吗？为什么你们三个？